天我们去国际城新疆小吃吃羊驼了，走。世间万物唯有美食不可辜负。你看这个看出来很香啊，老板手套戴上。哇，整只羊头口感软糯，每一口都是对味蕾的极致挑战。羊排烤的外酥里嫩，我们来尝一下这个羊排。吃上一根，只留满嘴油脂的香味，太香了。食补补如糖补，如求一碗羊肉汤，不用生煎开药方。这个第一次我在迪拜吃羊头，我也是一定要推荐给朋友吃的，那个肉的质量特别好。对对对，下次叫他们一起来。